这一次呢，我们直接对你对比17款的蓝牙耳机。好了，那基本上呢，大家就对各个品牌跟各个型号有一些基本的概念了哈。那我们这边可以做一些小的总结，以免说你看了太多太久，你就已经睡着了。那基本上呢，我们会推荐，如果你今天是个人使用，或者是说学生啊、业务使用，你纯粹是接电话啊、听听导航的话，我们会建议你可以挑选 ID221的 A1 系列，或者是顶腾或 BKS1 初阶的版本都不错，它们呢都蛮耐用的，功能也都非常的齐全。如果说呢，你今天是喜欢听音乐的话，我们有另外几个选项，好比说 Sena 的5S、50S 跟 BKS2 这些都不错哦。另外还有 BKS1 高音质也不错。昨天试的 Wings Touch。它的音质其实我个人觉得可以至少排到前3、前5哦。如果说呢，你今天要挑的是蓝牙耳机跟行车记录器联合在一起，对，因为你的脖子比较孱弱，你没办法承受左边一个行车记录器，右边一个蓝牙耳机的话，那你可以考虑 M3 或者是 TDH 或者是 Sena 10C Evo 这几个系列。最后呢，如果说你是情侣，对，情侣很奇怪，他们想要聊天。对不对？没有错，但是同时也想要听音乐，这是一个很奇怪的功能。但是我们碰到很多客人都有这样的需求，也就是说，你希望在聊天的时候有些背景音乐 ，maybe 可以化解你的尴尬之类的。不要担心 ，BKS2 有这样的功能。那另外的话 ，Sena 的10C 系列跟 Sena 的20系列，基本上都有这样的同时分享音乐，然后又可以对讲的功能哦。那此外，新的 Wings Touch 它也有这样的不错的功能，而它的价格只要1600多块你就有。再来，如果说你今天是车队出游，对，车队出游常常会有可能3个、4个、5个、6个人，甚至有大车队10几、20个人。那我会这样子建议，你先看一下你的车友们他们都用什么品牌，毕竟同品牌之间的连线会比较的顺畅。如果说你今天都没有固定的车友的话，那我会建议至少你要选到 M1 啊、顶腾啊这些系列以上，他们可以支援多人的对讲。如果说呢，你今天是20几个人大车队，你们今天就是一群人买一堆哈雷，你需要20几个人同时可以聊天打屁，那我觉得 Sena 我看就是你唯一的选择了，好不好？那最后呢，看看还有什么。对 ，YouTuber， 对，如果说你今天想要做 YouTuber， 像13N 一样，同时录音，同时可以录影，而且录音的音质还很好的话 ，TDH 的 GPS2 我觉得是不二选择了。它的画质不仅好，而且它的收音可以直接从麦克风收进去，后置上面轻松很多。接下来后面就是考验大家 IQ 的时候，我们讲更深入、更专业的规格，好不好？如果说你还听得下去的话，继续往下看吧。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安全帽蓝牙耳机的特殊功能。第一个就是连线对讲，当然连线人数越多，代表它的等级就越高。那如果以最初阶的 ID221 A1 为例的话，它就是一个被动连线的蓝牙耳机，所以它只能接收手机或者是其他高阶耳机的一个连线。那如果你想要多人对讲的话，那双人连线以上就是你的选择，例如 ID221 的 A1 Plus 或者是 Wings Touch， 他们都可以做一个双人连线对讲。那最便宜的一个选择的话，就是你买一台 A1 再搭配上的 A1 Plus， 那这样子就可以达成一个前后双人对讲的一个模式。那至于其他品牌，包括顶腾 M1、骑士头全系列，他们都可以支援到4人以上的连线，或者像是飞乐的 M3 跟 TDH， 他们甚至可以支援到6人以上的连线。不过要注意一下，像 M3 它是没有办法做成跨品牌的连线哦。那至于像 Sena 的话，他们的品牌的战线非常的广，从2人对讲甚至到24人对讲，他们通通都让你选择。那举例来说，在 Sena 里面 SF2 它是只能前后对讲，像这样的耳机的话，它是不支援群组对讲，这样就不能加入 Sena 的大群组，包含 5S， 他们都不能进行一个群组对讲。但是在 SF4 以上的一些机器的话，都可以加入 Sena 所有的机型内进行一个连线配对对讲。那至于品牌之间可不可以连线呢？可以，其实还是一样。
那当然，刚刚前面讲到说，哇 ，Sina 可以支援到24个人的连线对讲，到底怎么做到的呢？这个状况就没办法直接靠机器里面的无线对讲功能去做，而要透过 APP 连线对讲功能。那包含就是 Sina 自己有的 App， 那这个部分的话可以支援到24个人连线的对讲。那当然也可以说，如果说你今天也没有 Sina， 而且你的朋友都是各个品牌散落的，连线上有些困难，无法做群组对讲的话，当然也可以试试看用 LINE 的群组通话。不过问题就是 LINE 的群组通话的时候呢，它并不是针对在歧视行进间做的一个通话。那 LINE 群组通话也有个问题，它没有办法去消除掉行进间各个人的噪音产生出来的问题。所以一旦连线的人数过多的时候，你会发现聊天室里面会有非常嘈杂的风切声的问题。所以在高速下或者长时间使用的话，并不是那么建议使用 LINE 的群组对讲。那当然的话，你也可以选择传统的手持无线电，好比说飞乐 M3、BKS1 或者是鼎腾的 M1 这些系列，它们都有支援无线电有线的接入功能。那如果说你想要用无线连线的话，也可以考虑像 Sina SR10， 还有一个蓝牙双线无线电转接器，虽然价格有些贵，但是你可以拿到一个无线的手持无线电，使用上也是蛮方便的。那传统的无线电呢，它用途广而且不贵，距离可以达到很远。不过在使用上要注意，如果说你使用无网以上开放频道的无线电的话，就必须要考到一个3等业余无线电执照，这样使用上才不会违法哦。如果你的耳机有混音功能的话，你就可以同时连接2组蓝牙装置，把2个装置发出的声音混在一起，让你听到。那让你在听手机音乐或者是导航的同时，还可以听到警报器发出来的警报声。那这属于比较高阶的功能呢，并不是每一间厂商都有做到，因为每间厂商的做法也不太一样。例如像 A1 啊、A1 Plus、M10， 它就只能连接单一个蓝牙装置，就无法做到混音功能。那至于鼎腾 M1 的话，它可以连接2个蓝牙装置，但是它做到的是可以自动切换音讯源，也就是说，如果今天你在对讲或者听手机音乐的时候，警报器发出的声音，它会把你的对讲或者音乐切掉，让你听到警报器的声音，结束之后再切回来，这样的体验并不是那么完整。那如果想要比较好的体验的话呢，则可以选择骑士通 BK 系列，或者像 Sina 20S、10C、10S、10U， 他们这些呢都有在耳机扩增了2组 A2DP， 它也就是一个混音的功能了。另外像台湾制的 TDH GPS 也是可以支援混音的哦。那有些人会说，那如果我今天要听 Spotify 的音乐，同时又要看 Google Map 导航的话，那这样有没有办法达成混音呢？也就是我一边听音乐，又可以听到 Google Map 的导航声音。这个问题你就想多了。我们刚刚讲的混音功能是2个不同的蓝牙装置。那至于你现在就是同一个装置，也就是你的手机发出来的声音的话，那它这声音怎么去混呢？你就想象说，你今天有个 AirPod， 或者是你今天有个有线耳机，直接接到你的手机，它发出怎么样的声音，你的耳机就可以听到如何的声音咯。所以如果只是这样的使用情境的话， A1、A1 Plus 这种单一连线蓝牙装置的耳机就可以应付你的使用了。有些人呢就喜欢在骑车的时候可以分享前后音乐给大家听，那例如像骑士通的 BKS1 就可以做到这样的功能。不过如果要更进阶一点，你想要同时分享音乐，而且前后座还可以对讲的话，那你就要选择 BKS2 咯。新出的 Winstouch 它居然也有这样音乐分享同时还可以对讲的功能，这就是蛮令我惊讶的一个部分了。那像 M1S 啊、GPS2 它都有这个 AUX 输出功能，这功能可以干什么呢？好比说你今天去 party 的时候，你的现场只有普通的扩音器，那你可以把它直接用 AUX 线接上去之后呢，这个扩音器呢就会变成一个蓝牙喇叭，你可以直接把你手机音乐播到 M1 或者是 GPS2 上面 ，GPS2 再直接把音乐输出给这个扩音器，哇，这样就变成现场的一个蓝牙喇叭咯。那如果说有些人环岛，或者是他今天工作非常长时间，又或者他常常忘记充电，那就需要个边充电边听的功能。像 M1S、Sina、10C Pro、10C Evo 这些很多的机器都会有这样独立的功能。不过像 BKS1 系列的话就没有办法这样做到了，因为它的耳机输出孔跟充电孔是同一个。那至于像蓝牙整合器，就好比说你这个人在车上装了各式各样的蓝牙装置。例如你有测速器，你有一个 GPS 独立导航器，你又想要连接手机，然后呢你又有一个无线电的话，那我会建议你去买 Sina 的 Mesh 系列，或者是他们的蓝牙整合器。骑士通他们家也有这样的蓝牙整合器，可以供你选择。那我们可以看图哈，
传统的群组对讲的话，它就是1、2、3、4个骑士，他们这样连线依序串下去。那有个问题是说，如果2号骑士暂时离开了这个群组之后的话，1号骑士就变成独立一个个体。至于3、4号骑士，他们连线还会在，但是这个时候就无法跟1号骑士去做连线的讲话了。所以说呢，新的网状对讲是他们这4个人就像个蜘蛛网全部连在一起的。如果其中有一个人落队或者是离开的话，他们就并不会受到前后顺序的距离而导致断线。不过有人会问说，蓝牙不是怎么都可以连吗？怎么会有跨品牌连线的问题呢？这个东西我们待会也会回答到。主要的话就是因为晶片的不同，而且跟蓝牙版本的不同，再加上每一家的程式写法不同，或许你可以做个跨品牌的连线，但是每个品牌中间提供的特殊功能，好比说音乐分享啦，或者是抗噪功能，这些特殊功能都会被大打折扣。如果说你是一个车队在出游，建议还是选同一个品牌吧，这样子会比较省心啊。那接下来我们也帮大家解释一下各个专有名词到底是在讲什么东西呢？上面写了一些英文，真的很难看得懂啊。第一个，那我们先从蓝牙开始来讲好了。蓝牙版本相对比较简单一点，数字越大就代表它越新。以蓝牙 4.0 来讲，它的有效范围最远是100公尺，而且它开始有一些省电的设计。但在蓝牙 4.1 的版本，它提供了更高的一个速率的传输，它也可以为厂商在设计的时候提供更多的设计许可，包括设定频段啊，或者是建立保持蓝牙的连线。但在 4.2 以上，它速度会变得更快了，两部蓝牙装置之间交换的速度全速率提高了 2.5 倍，一直到了 5.0， 哇，它提供了更棒的抗干扰功能，而且更低的功耗，而且最棒的是它的有效范围不用靠外接的天线就可以达到300公尺。那至于更深的蓝牙协议，我们就把它打在荧幕上，大家暂停再慢慢看吧，我们就不赘述了。很多人都是买蓝牙耳机自己回去安装，它的安装难易度其实也蛮简单的，我们网站上面都有各种的蓝牙耳机安装教学，其实你看了一次，你大概就会能了解了。不过安装并不是个问题，反倒是你自己的安全帽，它到底有没有预留耳机槽的位置，让你来安装蓝牙耳机，这才是大问题。好比说我们国产瑞士 SOL、M2 啊，这些基本上它都有预留耳机槽的部分，让你都可以把蓝牙耳机装进去。毕竟他们的取向都是比较通勤取向的。可是如果你看到阿拉呀或者秀宇 AGV 这些顶级帽，或者说赛道用的帽子，基本上它的帽体会变得更厚更大。但是它为了安全性的话，耳朵部分并不会预留任何的耳机孔让你去塞进去，反倒是像秀宇的 Z8、Z9 或者是 J-Force 系列的话，他们就定义这个是个通勤帽。对通勤帽的话，它就会预留一个耳机塞孔，让你可以把耳机好好的塞进去，而不会影响到舒适性。那至于复古帽的话，它本身的帽体就小，很容易卡到耳朵，所以在购买之前，你必须自己先衡量一下，是不是原本戴上去的时候耳朵就已经没什么位置了。那至于越野帽的话，更不用说，普遍都没有做耳机窝，不管是高阶或者低阶。如果你今天戴去越野帽的话，折掉心吧。好的，接下来我们要做线上赏耳机啦，没错，我们今天就是要拉出我们的 3DO 的耳后耳机。那如果厂商以后来，我们就收5000块，或想测自己来找我们啦。至少我们听起来都有95%以上的还原。不过在进行之前，我们先跟大家讲，在音质上面的话，其实在行进间的风切声它是属于比较高频的，所以我们这次的测试呢，反而会比较着重让你去听它中低频是不是有饱满，人声呢是不是能够的圆润。如果人声圆润的话，也代表说你的电话通话的时候呢，比较能够听清楚对方在讲什么。另外的话，耳机的厚度也是一个重点，毕竟呢，我们今天带的是耳机，并不是喇叭。如果你想要让你的音质更好，那你的安全帽有特别松的话，必须想尽办法让你的耳机尽量贴近你的耳朵。好比说，你可以加一个增高垫，让这个耳机可以直接服服帖帖的贴在耳朵上面，不会有任何的漏音。那这样的话，才可以拿到最好的聆听体验哦。接下来，我们就看各个厂家他们的音质实力吧。目前你所听到的声音是 BKS1 全罩式麦克风装在半罩式安全帽，你会听到的声音。接着我们来测试看看模拟时速70到80公里左右 BKS1 全罩式麦克风会收到的声音是如何。目前你听到
到的声音是 BKS-1 半罩式麦克风在模拟弱风环境下所收到的声音。那接着我们来测试看看 BKS-1 在模拟时速大约70到80公里左右你会听到的声音。目前你听到的声音是 BKS-2 麦克风在模拟弱风环境下的收音。现在是模拟时速大约70到80公里左右 ，BKS-2 麦克风会收到的声音。目前你所听到的声音是 M1S Evo 在弱风环境下麦克风所收到的声音。接着我们来测试看看 M1S Evo 在时速模拟70到80公里左右，麦克风会收到的声音是如何。声音是 Moto A1 在模拟弱风环境下所收到的声音。那我们来测试看看 Moto A1 在模拟你时速70到80公里左右的声音。目前你所听到的声音是 Moto A1 Plus 在模拟弱风环境下所收到的声音。接着我们来测试看看，模拟时速大约70到80公里左右 Moto A1 Plus 麦克风会听到的声音是如何。目前你听到的声音是 Sena 10C Evo 模拟弱风环境下所收到的声音。接着我们来测试看看 Sena 10C Evo 在模拟时速70到80公里左右会收到的声音是如何。目前你所听到的声音是 Sena 5S 在弱风环境下所收到的麦克风声音。接着我们来测试看看时速模拟70到80公里左右 Sena 5S 麦克风会收到的声音是如何。目前你听到的声音是 Sena 3S 模拟弱风环境下所收到的声音。接着，我们来模拟看看 Sena 3S 在模拟时速70到80公里左右，麦克风会收到的声音是如何。We won't be
目前你所听到的声音是 Sena 50S 麦克风在弱风环境下所收到的声音。接着我们来测试看看时速模拟70到80公里左右 ，Sena 50S 所收到的声音是如何。好，目前你所听到的声音是帕利 M10在弱风环境下所收到的声音。接着我们来测试看看时速大概模拟70到80公里，帕利 M10麦克风所收到的声音是如何。目前你所听到的声音是 Sena SF4在模拟弱风环境下所收到的声音。接着我们来听听看模拟时速大约70到80公里左右 ，Sena SF4会录到的声音是如何。目前你所听到的声音是飞乐 M3 Plus 在弱风环境下所收到的麦克风声音。接着我们来测试看看，把时速调整到70到80公里，我们再来听听看飞乐 M3 Plus 它麦克风的收音是如何。目前你所听到的声音是飞乐 M3在模拟弱风环境下你所听到麦克风的声音。接着我们来测试看看模拟时速大约70到80公里左右，飞乐 M3会收到的麦克风声音是如何。这1、2集的评测之后呢，我相信你对挑选蓝牙耳机绝对有自己的想法跟自己的见解了。那不过我还是会说说我自己主观的意见。当然，我就觉得音质来讲，前3名绝对是 BKS2、Sena 的50S 跟5S 系列这几个音质真的是我的心中的前3名。那你的前3名是什么呢？希望你在下面告诉我。此外呢，这次我也跟解释一下，为什么我们要重金礼聘这个3D哦。做我们这次评测的专用麦克风，也就是我们想要树立一个业界的标杆。未来只要有新款的耳机，那我们就用它来做个 Golden Standard。想要知道蓝牙耳机的音质，就看我们极限专卖、极限医生频道就可以咯。所以未来只要有新的耳机出来，我们也会使用3DO 的人头耳机，帮大家测录它的声音品质比较。所以你就再也不用去实体店去听它的音质，来看门票就可以啦。所以记得订阅、按赞跟分享哦，好不好？极限专卖，我是极限医生，我们下次见喽，拜拜。